世界这么大，我想去看看的旅游热潮催生了美食文化的空前繁荣。看景吃美食，顺便烧点土特产，才是高配版的旅行计划。把秦始皇兵马俑和陕西画等号，彰显了关中腹地的深厚历史文化。如今了解陕西，了解西安，更直接欢脱的方式已经变成了叠一个正宗的肉夹馍。在2019年国庆长假，据一家外卖平台统计，七天内肉夹馍的下单量达到了10万个，其中大部分是外地游客的订单。这位64岁的先生叫樊建国，陕西餐饮界老一辈餐饮人，享受国务院特殊津贴，在厨师界可谓桃李满天下。从2012年开始，他一直致力于陕西肉夹馍的标准化制定和推广。你例如说的肯德基，为什么他在全世界能开那么多呢？就是因为他有了标准化。我作为一个老的餐饮工作者，就是让这些小吃品种都走到国外去，把国外的钱挣到长安来。肉夹馍的销量快速增长，越来越多的外地人开始熟知甚至喜爱上这样一道碳水和脂肪组合而成的地方小吃。但西安本土老饕却哀怨肉夹馍的正宗味型渐行渐远。食物带着时代的印记和气质，在快消品流行的当下，随着环保要求，曾经制作肉夹馍的炭火炉被淘汰，这些都导致了肉夹馍的制作随之产生变化。这个设备呢，当时咱是烧木炭的，现在全世界能进到大楼里边，一个是不能见明火，二一个是环保绿色的。每天7点钟，樊建国大师的工作室就开始为几家店铺备料。五花肉用流动的水浸泡冲洗2个小时，这是杀腥除味的关键。陕西肉夹馍里的肉称作腊汁肉，不知道在创制时期是否也是风干熏制而成，但如今其制作方法可与腊肉没有丝毫关系，和卤肉的制法也有区别。肉的味道要靠香料来激发和提升，经过反复配比试验，樊建国选用了22种香料进行搭配，香料焙干以后制成粉末。过去啊，咱们在做肉夹馍的时候呢，都放这个酱油，把肉离开汤了之后，它氧化了，肉皮发黑。老厨师啊，在给这个肉上色的时候放糖色，带肉皮的那个部分发亮。现在呢，我把它进行了改进，放了红糖，我还加了苏木，就是也是发色剂。这样的话，那个肉煮出来了，颜色好，没有异味。腊汁肉的肉要煮到透烂，却又很入味。最关键的是，肉煮好以后要在汤汁里焖上3个小时，肉吸收汤浓郁的味道，才能在和白吉饼结合的过程中口感悠长。虽然没有了炭火炉子，但樊建国不想让肉夹馍最核心的打磨技术失传，更想做出真正属于西安而不仅仅是属于市场的饼，所以馍的制作都要求是纯手工操作。肉夹馍的饼叫做白吉馍，据传来自陕西宾县北极镇，碱水浇头发面，经过醒制后，用2头细中间鼓起来的擀面杖，只擀中间的同时，另一只手控制节奏，以便让饼的薄厚更加均匀。顺势扶起饼的一圈，形成碗状。翻面的时候一定要用力摔下去，饼皮就平平整整地躺在案板上。这样的动作既是为操作者加油鼓劲，砰砰作响甩饼的声音也是为了引起食客的关注，为店里招来生意。以前的肉夹馍店里都有一个叫三扇奥子的炭火炉，有些店家把炉子支在门口，红色的火塘馍一出炉，烤饼的香气立刻在小巷里荡开。
把碗状凹形的面坯碗底朝下，以便中心位置烤出金黄的火色，这一步叫烙花。然后打磨师傅再次以摔的动作完成翻面，两面都有了颜色，然后放进炉膛侧立进一步烤熟。咱前半部分那块地方就叫做罗花，咱陕西人过去那个三声庄在顶棚给它上花的，上就上这个金圈，看见没有，上这个圈的。如今从制饼到加工五花肉都换成了机器，但樊大师还是在力求保证磨合肉的口感。没有传统的三扇鏊子，就研制了两套做饼的机器。一个炉子是叫罗花的，罗花的温度要比这个啥呢，要比这个烤馍的炉子它的温度要高。生发在陕西这片土地上的白吉饼，结合着外形和图案，好似一片带着历史气息的瓦当片。陕西人爱吃面食，就给面粉塑造出了庄重或者俏丽的模样。食物经过手做，便把制作人的用心融了进去。肉是灵魂，馍是骨架，好吃的肉夹馍、馍和肉都要好吃。刚出锅的白吉饼外皮酥脆，中心空虚，为的是方便塞肉。馍吸纳腊汁肉的醇香，腊汁肉的油渗入馍的面香，一口咬下，味觉神经立刻带动身心愉悦起来。陕西境内有两条洛河，南洛河发源于洛南县，是黄河南岸最大的支流。北洛河发源于陕北定边，是渭河的下游支流。而北洛河、渭河、黄河在陕西大荔县的朝邑镇交汇，形成了肥沃的河滩，充沛的水量。我那个小时候在朝邑县这个老街上，跟着我姥姥家上回，看到这黄河滩底下老百姓来，骑的那个永久车子，那个敞口袋里装的都是土特产，车子上面吊着个大肉啊，那些东西，确实黄河滩的人富裕，没有涨大水以前的话，一家就是几十亩地，有的最多几百亩地，还没种的是花生、棉花、粮食作物为主。刘志毅，大荔县朝邑镇人。60多年前朝邑县的繁荣景象，如今仍历历在目。正是有这样富饶的土地，才会盛产出各色食材。在民间能人巧匠的发挥创造之下，给大荔的餐饮界流传下来一道九品十三花的繁盛宴席。二位曹操，最近想把茶茶果这个品质提升了的啊，人心好了是吧？啊，和我这过看。梁永军是大荔一家以经营九品十三花宴席为业务的餐厅主厨，为了提升宴席里的面点，他要去附近村子请个能人。安装的可以，我听曹总介绍说，你这个茶果店的老大是。梁永军请的不是专业大厨，正是眼前这位农村妇女王竹莲。我小时候每年过年的时候，每个家长都想叫娃娃吃的好点，当时想办法把那个面食做上各种形状，好几家那个时候联合起来，当时今天上了后给你家砸，明天给他家，等轮流大家都是，因为那个东西要靠人多。梁永军说的是大荔的地方小吃炸果，或者叫炸麻叶、炸面花、炸馓子。炸果是大荔最为传统的民间面食，50岁以上的人都经历过和家人一起捏面果、炸面果的热闹场面，所以梁永军才会想到非常有经验的王竹莲。
农村妇女的手艺都来自生活里祖辈的耳濡目染，是一种自然传承，带有浓郁的民间特色。九品十三花是流水宴席，分为茶席、酒席、热菜席、饭席，菜品种类繁多，上次秩序排场讲究。而第一个上桌的是以面点和水果为主的茶席，炸果就是茶席里的主要品类。那个时候有墨色嘛，为这个各种饭的时候人来了说喝个茶，这就是年份，这天气来了说吃上点茶的酸的，我们一进了门就人家吃酸的。茶席的布置是中国礼仪文化在民间的表现，客人进门喝酒猜令之前就要以礼相待，即便物质匮乏也要以手作的用心表示诚意。刘志毅老人热爱自己的家乡，闲暇之余创作了多篇以当地风土产业文化为题材的打油诗，其中一首如此描写：大理是我的家，我爱大中华，大理是我的家，为地出生地，千载种苦瓜。朋友们，一边走，地面打了一老碗，扫起筷子赶紧叫上几圈，一包忘了再过一股都散，这就面的儿子奶走